起床，起床！啊，大家早上好啊！我是吴晨光，一人一车冬季骑行东北啊。今天是1月3号，星期三。昨天晚上已经连夜骑行啊，骑到大概11点钟。现在在查干湖附近，准备今天出去到查干湖那边看一看查干湖的东捕啊。呜呼呼呼 ！Open the door！ 哎，天气不错啊。这地上这个不是雪啊，这是昨天晚上下的霜啊。昨天晚上的露营地，茅草屋啊。下午的2点半左右啊，总算是把东西都收拾完了。昨天晚上露营在这个茅草屋里面啊，睡得还是挺不错的。只是收拾东西、剪视频，耽误了很多时间啊。估计今天这个查干湖东捕又看不成了。然后现在往查干湖的那边方向去吧。今天晚上到查干湖那边再露营嘛。查干湖生态小镇，我带着比身体重的行李，犹如尼罗河底，经过几道闪电，看到一堆光圈，不确定是不是这里。我看到几个人站在一起，他们拿着剪刀摘走我的行李，擦拭我的脑袋，没有机会返回去。直到我听见一个声音，我确定是你，可你怎记得我？我带来了临界的消息，可我怎么告知你，注定是一场相遇。我记得这里是片树林，后面有个山坡，山坡上的枣树，每当秋天到来，我们把枣装满口袋。我记得除了朋友，我还做过你的束缚，你总喜欢跟在我的屁股后面，只是为了那几个铜钱。我记得我们曾是恋人，后来战争爆发，你上战场后就再也没有回来，直到收获这里也挺棒的。我们总这样重复犯例，却要重新开始，相互送别对方，说着来世再见，再次是一种哇塞，这个芦苇荡真漂亮啊！这边好多采油的油井啊。
太阳落山啦，加油啊！孝庄大路，这怎么有冰啊？向右前方骑行，进入安代路。安代路，前方直行500米。前方沿安代路继续骑行大约500米。这条路还是挺热闹的。到了，前面左转就是查干湖的南岸。哇塞！虽然天黑了啊，但是我现在这样看着还是挺震撼的。查干湖来对了啊，真漂亮！晚上的查干湖。真的是一片苍茫啊！天地一色。冬天的查干湖真美啊！不错不错。可惜我来晚了，要是白天就好了。查干湖已经看不清了啊！我的自行车。在南岸那边转了一圈啊，虽然天黑了，但是感觉确实挺震撼。现在继续往前走啊，到那个纳波广场那个地方，据说现在东捕就在那边。现在是晚上的5点20啊，找到了一个好地方。这是一个卫生间，然后进去看一下。这里面非常暖和，应该是有暖气的。我刚才试过了啊。这边有个母婴室，然后今天晚上打算就在这个地方，我去把自行车推进来。哇，太棒了！还有桌子啊。好了，去推车子啊。这里面是有暖气的啊。自行车如果把人家搞脏了的话，明天早上给人家擦干净。哇 ，OK， 哇，这里太舒服了。啊。把门关上。锁上。哎呀，呵呵，哎，怎么样？有沙发，有桌子，啊，太棒了，太棒了！反正来的时候什么样，明天走的时候就是什么样，给人家打扫干净啊，这个大家可以放心。这里面工作人员应该已经下班了，里面黑灯瞎火的，也不用打招呼了。太棒了，太棒了！
这个里面不是厕所啊，所以说也不用嫌弃它干不干净什么的，有没有味道？没有味道啊，太棒了！今天晚上就在这儿，也不用搭帐篷，直接打地铺睡觉就行了。然后等会儿在这儿做个饭吃，弄脏了就给人家擦干净。这里面主要是暖和，应该是烧了暖气的，特别暖和，也不缺水用。米饭煮上啊，这些米饭给它全部吃掉。今天晚上幸亏是找到这么个地方，要不然我连水都没得用。看我这些水全部都冻得邦邦硬，还有4瓶这个水，全部冻得邦邦硬。去那边接点水啊。米饭先煮着，米饭煮好了，这个只能直接煮了，全部都冻得硬邦邦的，还没解冻，解不了冻。这个平菇也是，但是我都洗过了啊。牛蛙、平菇、冻豆腐，先给它煮开了吧，煮开了，然后把这平菇再撕一撕，没办法啊，条件有限。看看这个米饭。煮的太烂了，这个米饭，烂就烂一点吧，没办法，只能这么将就一下，给它煮一煮就行了。油也倒过来，辣椒也放过来，再放一点黑胡椒，来一点老抽。这是料酒，少放一点。来点盐吧。松茸鲜，其实就是味精啊。尝一个牛蛙啊。还没入味儿，再煮一会儿吧。目前这个味道已经很棒了，实话实说。虽然没炒啊，但是该放的调料都放过了。这个牛蛙感觉快吃完了，捞不到了。底下应该还有吧。吃的差不多了啊，然后锅里面还剩一点汤，明天下面条吃。把它装起来了。哇，刚刚好一杯水。今天晚上就在这个地方铺了个垫子，然后等会儿如果很暖和的话，我感觉就不用盖睡袋了啊，因为这里面已经20多度了。然后明天早上起来啊，东西一收拾就可以直接出发了。距离查干湖东部的地方大概还有10几公里吧。
反正明天就不用再蹑手蹑脚的收拾东西了，就非常方便啊。今天晚上应该也可以把视频剪出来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吧，我也该早点把视频剪好，然后就休息了。朋友们，晚安，明天见。剪着视频啊，发现外面好像刮大风了，出去看一眼。这个风不小啊，刮的挺大的哦。看这玩意儿都被吹得呼呼的响啊。今天晚上幸亏是找到了这么一个厕所啊，要不然在外面还得被风吹啊，那个帐篷都不知道能不能顶得住，因为我那个帐篷坏了好多个洞啊，到处都坏了。哎，行了，不啰嗦了，就这样吧。总之今天很幸运，睡觉了，拜拜。